安全地带令港迷回春，玉子黑琴斗靓声。年嘅经典金曲，原唱者玉置浩二前晚就喺会展开 show， 李克勤就劲有 face， 可以同佢斗靓声。咁难得嚟香港，又点会忘记已故好友哥哥啊？hello。又用广东话嚟冧 fans， 仲要越唱越嗨，好多圈中人都去朝圣噶。虽然上咗年纪嘅 fans 就比较多，但系喺玉置嘅落力演出之下，都青春翻晒嚟啦。